真性他情。7 minutes away， 为什么要7 minutes？因为我的手机收音混杂。晶晶体哦，建翔 has your 你 order。知道现在那个国小国中哦，西语我们可以开始录了，反正我们就闲聊这样子。好，好，感谢。你知道现在那个国中小他们那个联络簿都乱写，数学习作他们写 math 习，就是以前不是写数习 P 几到几，然后他们是 math 习，然后 P 好27 to 33之类的，就很扯。他们现在都晶晶体，你知道吗？他们可能想又说要双语教育，然后我就不太懂。然后体育课要考笔试，考什么笔试？考英文的笔试，然后问你说那个桌球呢要几分才算赢，然后都是用英文考。国小、哦，然后就想说，我那些国小老师，国小的体育老师，他们有办法用英文上课吗？真的这样怎么办？可是你不觉得很开心吗？但是我觉得荼毒啊，就是我不喜欢让大家不喜欢英文。好像也是。我觉得就是怎么讲，学越多，当然对我们英文好的会觉得乐在其中嘛。但是可能像很多双语教育出来的那些弟弟妹妹，我觉得有的可能程度比较差，在同侪之间，他们就会觉得自己比较无能之类的。哎呀，又来了，所以跟以前教育还是一样的感觉。对啊，只是说，因为台湾永远都是加法，没有减法，他们就觉得说我们要加一些西方的思想进去。可能我们现在想要迈向一个比较多元入学，然后可能我们现在要看课外的成绩、课外的表现哦。申请大学，我们还要看你得什么奖，甚至说我以前写歌，我也把它放进去，就是要申请里面。但你没有减法，你没有说把考试的部分拿掉，你就只是考试，然后外加说还有一些课外的表现，那你这样只是增加压力耶。对。然后他应该是你要做的是先把原本的东西先删掉一些。可是好像不会，他们会觉得删掉就没啦。对啊，我们华人的精髓就是要考试啊，从科举时代开始一直考这样子。对，反正没关系啦，就是我也常常跟我们补习班老板讲，就是说反正制度越乱，我们得力的就是什么 cram school， 就是好像也是哎，就大家都来补习这样子。真的，而且英文老师就很吃香。是啦，没错。Give me 5，可以再把那个时薪调高一点我真的我真的觉得补习班，我以前小时候觉得补习班英文老师薪水很高，没有吧？我小时候以为，结果我开始入行之后，我收到那个薪资单，我傻眼，我就觉得说，为什么付出那么多才得到一咪咪？但是我傻眼的不是为我心里而难过。我是觉得说，那我以前那些教那么好的老师，原来他们才拿这样子。对，我就觉得说，那因为有时候上课呢，尤其团体班互动要吼啊、嘶吼啊什么的，然后互动啊，然后结果那种儿童美语时薪有的不到400，超难赚。那种儿童美语一团班，然后儿童美语还要那边带动啊什么的，不到400块。而且他们有些补习班是不是还要课后辅导，超麻烦。对，然后毛很多，没急，然后家长又意见一大堆。对，真的，家长都自以为就搞改，真的。然后看到你年纪小，还说你恰在身边懒啊，你这样这样。然后我们柜台称我们老师现在在念交大什么？好 ，OK， 拜拜。真的傻爆耶！请问念交大跟我会教英文是有什么关系？好不好？好，那我们就开始进入我们的。你们交大应该有蛮多多益考不到200的，好不好？对不对？我很多那种多益，我们很多同学都想要叫我教他多益，我就说来多少钱？多少钱？时薪2000。I'll think about it。坑雷这样子。好，准备来哈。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一起聊斜杠。我们目前迈向了第3集哦。那今天的特别来宾，我们欢迎也是我的好姐姐，欢迎我们的钟琪 Bell。Hello， 大家好。哇，钟琪 Bell 是我们这个映乐音乐最美丽的女歌手。为什么？
因为只有一个女歌手。我刚刚想说你得罪好多人呢。英乐没有英乐，我们也只有一个女歌手，对，只有我一个。好，还是我也算进去女歌手里面。那我就变第2名的。没有啦，我跟英乐没有那个歌手约。我是词曲约这样子哈，来，我们这中期哈，去年发行了这个全闽南语的这个创作，也是人生生平第1张闽南语的专辑，叫做什么？康翠西。康翠西，好，那康翠是什么意思 ？Country 嘛，国家的意思。一定要那么 country like 吗？是 wound 伤口。伤口，好，我们这个跟 Bell 老师一起念一下，伤口的英文是。康翠是英文。英文，我们现在在英语的教学。The wound。好，因为我们这个 Bell 您在这个杂志上好像不是叫 Bell， 是不是？对，为什么你们都找得到？好可怕。对，因为这个我们这个 Bell 有参与这个空中美语，当空中美语的讲师就是穿漂漂亮亮教大家英文，所以大家可以多多去看一下这个空中美语的这个 YouTube 频道，而且我看是免费的，可以直接免费去观看。你们也这样 MOD 啊什么的，电视应该也都有。对，所以你不只是可以听闽南语的音乐，也可以去 follow 他的美语的节目，也可以去看他的直播这样子哈。来，好，我们上半集通常是讲一些跟歌手闽南语歌手的这个生平有关哈。小时候怎么样子跟闽南语有关联呢？你是不是听腻了？大家应该我一直讲就是阿公，阿公，对，阿公教我们讲台语。因为闽南语是咱的根。你拢记啦，唔对，你还得唱台语歌哦，台语歌是咱的根。对，观众朋友会想到这2个是有什么毛病这样子？到底都在讲一样的话，因为我太熟了，好真是的，正经一点。好啦，正经一点。那我们谈一下这个。更之前，我相信很多人会把这个森林之王歌手的标签放在你身上，你是不是没有很喜欢这样子的宣传的标签啊？还是觉得以一个平和的角度去看待啊？我通常已经很习惯，我就觉得你们要冠什么标签，我都无所谓，就是我知道我自己是什么就好了。所以其实透过森林之王认识我的人，就一定会一直给我用这个标签。对，但是后期认识我，可能透过我台语的改编的歌曲认识我的，他们就会有另外的标签。所以也更加让我确切，我真的台语才是我真的想做的东西。是，对对对。不过每一个阶段，我相信它都是一个历练跟成长。然后每一个听众朋友，他对你的印象呢，切入的印象，虽然它会有一个既定的框架在，但在每一个阶段看到你的蜕变，它都会有一个叠加的效果在。那参与这个森林之王我相信它的这个过程中，可能不是那么样的顺遂，是不是有经历过海选就有不同的一个阶段性呢？有，而且那个时候还蛮酷的，因为是节目组联系我，所以那时候就不知道是什么，就觉得好像是那个是歌唱节目好棒，而且还没有感觉是会蛮大的歌唱节目，所以那时候我就听就是节目组要，他们好像是看到我 Havana 的翻唱中英改编，才找到我，然后我就去那边试镜，然后试完镜又参加他们海选，参加第1次没有上。然后他们又叫我去第2次，第2次也没有上，然后好像第2次就上了，第2次就上了，但是就是中间蛮波折的，因为不知道到底要什么，然后可能选曲选好了，节目要录影前一天又说中期，不，那时候不叫中期，那时候是涂敏琪本名的部分，本名，他们说敏琪，那你可不可以明天？制作人就说可不可以请我又改一个，所以我马上又在节目录制前一天。又换歌曲，而且又重新改编一首，是我从来没有改编过的歌。然后他们说他们还是要听改编的，所以等于那时候好像是因为有一个 Gail，right， 就是那个很可爱的泰国小妹妹，因为她也要唱跟我同一首歌，然后制作人说她是妹妹，所以让给她。所以他说因为妹妹唱这首，她就唱这首，那你就换一首吧。我说好吧，然后我就唱后来表演的那首。了解，就蛮波折，而且那时候我也刚出社会，我也不太知道，反正就是在慌张中应对所有的事情。是，好像有那种
误入丛林的那种小白兔的感觉，还在探索当中哈。但是我觉得每一段成长，它都是一个养分哦。那像是说过往的那种失败挫折，其实都是一时的。那像第一次海选没有过，其实第二次呢，他就是会更加的得心应手，也可以比较知道说，那可能评审的委员或者是制作人，他们到底比较想要什么样子的东西。然后经历过可能尝试不喜欢的事物，好，在节目上可能被要求说怎么样的歌型，好，你必须唱。那当我们在做自己的音乐的时候，就会抓紧那个我真正想要表达的东西在。好，那包括说第一张专辑，其实它的曲风就相当的多变哦，像 R&B 啊、Jazz， 好，然后还有甚至那种opera 之类的都在里面哈。那当时为什么会想要将这么多的西方元素融入闽南语，而不是就是唱一个比较典型的市场上市面上会听到的闽南语歌呢？我觉得我当时候也没有说很刻意不要跟现在的普遍的市场的歌不一样，只是好像我自然而然创作出来的歌，它就带有这种元素在里面，所以不知不觉整个音乐就会往这个方向走。我只要自然创作出来的曲，因为我通常创作都是曲先来，所以我只要哼出来的曲，好像就会自带这些风格在里面，所以并没有说刻意说我就是要标新立异，我不要跟现在的市场不一样。没有，我当然也是很想跟市场一样，只是我好像没办法，我写出来的东西就不市场啊。就还在练习中啊。但是就是那种灵魂，你知道，就是有时候灵魂的感觉啦，它就是自带一种西方的元素在这样。纵使说留学在出国留学的时间短暂，大概几年？1年的时间。一年，对，短暂，但是却是影响人生非常大的一个价值观。对，包括说音乐的风格。那这边我们也很想好奇，就是那个出国留学的那一段的价值观的改变，前后你有怎么样对于人生包含心情不一样的体悟在呢？因为其实我一直以来我会出国有非常大的原因，是因为我爸妈，我们讲过好几次嘛，就是我爸妈就有听过其他节目的朋友我爸妈他们会觉得说我在台湾过得很辛苦，而且我又是在学校的自幼班，然后大家就会特别在意成绩这件事情，所以我那时候其实蛮忧郁的，因为这个课业的关系，所以我爸妈让我出国之后，我完全体会到一个人的价值不在于他考试卷上面的分数有多高，而是在于你怎么看待你自己的这件分数，你怎么看待你自己的分数有多高，你自己就有多高。因为我发现在国外，老师不会用考试卷上面的分数来断定每个小孩子，是他会以每个小孩子喜欢的东西下去评断。你如果喜欢画画，好，那你就继续往画画发展。那你发现到自己在画画中的价值，每个人做每个人不一样的专长，你都会找到自己的价值。就像我很喜欢音乐，那我觉得我自己在音乐的分数是很高的，那我就可以找到我的价值，而不是我数学每次都考不及格。我真的还有拿过零分哦，就是国小的时候，然后老师就很尴尬，就对全班说：“涂明琪，怎么你又考这个分数？”然后就直接当面洗脸你那种。是，然后班上又是自由班，然后大家就会一副好像做了什么那种滔天的大罪那种感觉。对，然后就是他们真的会学生就会转过来跟你说：“考0分哈，就他自己也是。”当然，爽屁呀！笑死。那出国过后呢，在国外有什么样子的回头回来这个台湾之后，这样子的价值观是不是有给你看人的方式有不一样呢？我觉得这个问题超好，因为我的确会之前还在台湾的时候，我会不知不觉受到东方教育的影响，会用成绩断定人。我不看人的学历呀之类的，对，就会觉得他是台大的，他是交大，他是清大的，就会带有这样子的光环在。是，对。但是呢，我后来回来之后发现，我反而会去看每个人会的东西。对，就是可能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专精的地方。所以我们要看，我觉得每个人都有可以让我们学习的地方。反而回来之后，我就不会再去用一个人的学历断定一个人的好与坏这样。对，因为他会有其他，你一定比你厉害的地方。我音乐比你厉害，可是他
一定有一件事情是比我厉害的。对，这是我回国之后跟每个人相处，我就不会带着那样，因为那时候我回来我还是要考大学，你知道吗？对，然后面对学测这样子。没错，所以但是我那时候就会遇到很多，因为我爸爸妈妈还为了让我考学测，又送我去那个什么冲刺班啊，然后就遇到很多不同高中的学生，然后我就发现很多第一志愿的女生不一定女生，学生很多第一志愿的学生都会不耻下问的跑来问我英文，所以那个时候我就知道说所以他们不会因为我不是第一志愿就看不起我呀，因为我也有比他好的地方，他也有比我好的地方，是，所以这个世界是互助的。对。我们只要知识在哪里，我们就去跟谁求问嘛。其实就像是很多台语音乐，我发现好多词作者他们写出来的歌词之深，甚至很多的台语的词汇，我们都只能问他，但他们可能只有国小、国中毕业。那这些老师呢？老实说，我以前也是带有一种他们真的可以回答我的问题吗？这样的想法。但是后来我就发现说，为什么会带有这样子的一个偏见在呢？包含说前几天我在跟我的表妹聊天，就说那皮肤科医师呢，很厉害哦，他是这个阳明大学医学系第1名毕业。我妈突然打断我，她说他第1名毕业又怎样？重点是他有没有办法治好你的病吧？我就突然恍然大悟，对，为什么我评论一个人的好坏，我是用他的成绩？对，重点是他是医生，他应该是有没有治疗好我的痘痘。而不是说，他第1名 ，so 是第1名又怎么样呢？好，妈妈非常好，是，所以呢，等于是说这个价值观呢，今天钟琪分享的不只是他人生的体验，其实也跟很多观众朋友目前假如说是受到这种世俗捆绑或者是自我价值的一个彷徨，我们可以去了解的一块哈。那再来回过头来，我们讲到这个闽南语歌曲的部分，小时候是不是有一首影响自己很深的闽南语歌呢？有，就是我第一首学的那首。是南梦的红红桥印象深刻嘛？怎么样的印象深刻呢？因为我阿公非常注重台语这件事情，所以他就会说，我们唱歌就是要唱台语，对，我才会出台语专辑嘛。然后我觉得印象中他每一首都会很认真的教我，然后音没有唱准的地方，他就会拿气球棒打我的手指。气球棒是什么东西？你是不是太年轻不知道这个？就是那个吹气球下面不是有一根塑胶棒？对，他就会拿塑胶棒敲我的手。我以为是那种爱心小手那样啪这样子。爱心小手是学校老师，我阿公是拿气球棒，因为他要顺便指电视上荧幕的字幕。所以你的时代学校老师还是会打人？会啊。国小吗？对啊。我澄清一下，没有大那么多啦，大差不多9岁而已他讲的好像我大20岁。没有啦，不是这个意思。因为我是想说，我们的年代是接近的，但是竟然那个时候还是有这种体罚的情况。没有，我们差太多了。我们那时候，对我还常常被打，因为数学不及格。就知道我们台湾是多落后的国家。没有啦。好，那个时候等于阿公的那个启发非常大哈。但是有的人就觉得说，阿公既然是小时候教你闽南语歌，结果长大的唱腔变得比较 R&B 比较西洋的形式，也是比较特别啦，这样子哈。对，很多网友都在讲这件事。是，那不予回应好吗？开玩笑的。好，那假如说呢，那些粉丝呢，当然会有很多质疑的声浪，比方说你的咬字可能不是那么的他们想象中的精准，不是说真的精准，而是他们的价值判定下，绝对不是那么的精准，对，或者唱的不是那么像台语。那个彷徨的过程是什么，以及自己怎么样消化后续拾回对台语的爱？哇，那时候我一直在跟老师，就是从英老师讨论这件事情，觉得我是不是应该要听大家的话，故意的去咬得很清楚，可是那不是我自己。我们示范一下好了，比方说拿你的《你无孤单》，你一般来讲副歌你会怎么唱？可爱的你其实你并无孤单，每一个人行的路本来就无同。OK， 那如果是你想象中咬字清楚，你会怎么样诠释？对啊，怎么唱？
可爱的怎么唱啊？我唱不出来，我的歌真的唱不出来，我试过了。可爱的你，其实你并无孤单。每一个人行的路本来就无同款，是这样吗？越唱越像菲姐，有没有发觉？你不是很会？好，就是其实就是。没有顺着自己的一个灵魂去走，我只能说，就是每一个人他都有自己擅长的一个风格。但是为什么闽南语的听众他们会要求咬字那么样的端正？是因为闽南语自身的一个文化的关系。闽南语长期以来呢是受到日本演歌的影响，所以他们的咬字要求非常的精准，甚至需要2个很大的元素：抖音还有转音。哦，是的。那转音的部分，其实你的转音又跟演歌的转音不一样。哦。那抖音的部分，你不会刻意的在句尾，某个，你不会这样去抖嘛，对不对？所以难免听众就会觉得说，跟他们印象中的闽南语音乐有落差。但我仍然觉得我们的音乐呢，只要吸引到属于我们自己的受众就好了。好像之前也有提到说 MV 的部分我们目前出了像 Libo 国端的 MV 啊，还有贞德的 MV， 圣女贞德的题材。那是不是有网友提到那个字幕有太小的问题啊？有。那你怎么样看待？以及我们好像有拿一些比较传统的闽南语公司的字幕去比对。对。那你是更坚定自己的信念吗？其实我后来讨论的结果，我是觉得可以再大一点啦，因为真的太质感了，它质感到就是比较年纪比较长的长辈们会有困难阅读。跨龙宝这样子。对，以后会大一点好吗？好，颜色可能鲜艳一点啦。对，让大家看得比较清晰。对，这点我是觉得我是有好好的考虑的，就有建设性的建议，我真的都有听。对，但是什么唱腔要改变啊，或者是你咬字不对啦，你应该要怎么唱？这些我可能就不会考虑，就还是做自己。对，网友给你的回馈很多，像字幕啊，还有这个唱腔的部分。那还有怎么样子？网友对你的批评是能让你印象深刻的？嗨，我想一下，好像有点多我好像想不出。没关系。你说到最深刻，好像没有我想一下。有一个人说我记得好像我忘记，但是他类似意思就是说，为什么你是高雄人，可是你唱台语讲话这么奇葩？他说完全没有台语的感觉，唱歌就是很怪，然后还说什么而且一直口口声声说你爱台语，那看你专访也都没有讲过台语，我还蛮惊讶的，因为我会觉得还留好长的一大段，然后我就觉得说，哇，那你既然有心留这么多，代表你应该是有看过我过往的作品以及我其他的东西，可是我讲台语的节目他都没有看到啊。因为有些节目他的主持人有些是不会讲台语，是，所以我们普遍都是要用中文沟通，是。然后我上过的节目，全台语的节目，全台语的访问，他都没有听到，然后他说我不会讲台语。不，咱今麦来讲台语啊。不然就讲台语。没有了，我们那些弟弟妹妹啦，要求我们，对啊，就是这样子，我们要顾虑观众。是，其实就像是我觉得，对于一些弟弟妹妹听不懂台语音乐的人。但是他们热爱台语歌，他们只是不懂那个字，其实蛮多这样子的粉丝所以他们其实就会希望说，好，今天的歌曲是台语，我们去学你歌词里面的字怎么样子去念，但是还是希望说专访或者是一般我们发文 po 文是能够用中文，让他们比较好理解的。好，那毕竟我们的这个粉丝群众，它是一个比较年轻的取向，所以我们还是要按照。但我觉得那高雄人太扯了啦，是干那个高雄人屁事？对，难道要说，你是新竹人，为什么你头发不乱吗？我想说，什么意思？我有喷发胶是什么东西？好，就蛮特别，蛮奇葩的这样子。对，我之前还有遇过那个，他说什么？他说类似说，为什么台语好，就是你可不可以拿出一点实力写歌？怎么都写一些奇怪的台语歌，败坏台语的风气。哇，这个还蛮重的。他下一句呢很有趣，他下一句讲说，
不要只是拿一张脸拍拍照。我想说，你是在称赞我吧？什么？这是赞美他前面都讲得很重哦，然后嗨，我们这个负责人这个从英老师的妈妈，董娘吗？这样讲吗？董娘是老婆啊，不，赶快！我们这个音乐音乐的这个老板的妈妈，董妈妈，董妈，凤姐，对，凤姐很会煮饭的一个，不是凤娘哦，凤娘是张爱丽，张爱丽老师哈，不赶快，对，好，她刚刚就路过了我们这个有算是这个玻璃专业录音室的玻璃，我们跟他打声招呼。好，那再来就是提到了我们一个比较特殊的面向，其实对于我们这个比较偏独立音乐创作歌手的，常常在题材的设定上呢，会有一个比较学术感哦。有的会以社会学为主，有的会以心理学。那像是你的第一张专辑《康翠西》，它就是一个比较偏向心理学的题材哦，因为它表达对于世界的一个爱。表达说怎么样子去抚平内心的创伤，并且用一个比较活泼好的语气去讲述这一些疗伤的过程。好，那当初其实我们第一次见面在开会选定题材的时候，好像你当时没有想到说可以把自己的故事把疗伤写成主题，是不是？当时没有这样子的想法。那当时我们见面的时候，你其实是带着怎么样子的题材，或者是你预备怎么样子去切入我们想要发展的主题呢？我其实原本没有那么快想要让大家看到我不堪的一面，真实。对，我原本只是觉得说 ，OK， 我们用更唯美的方式，或者是我希望我的歌带给大家开心，但是我不希望把我难堪的一面给大家看到。但是是你让我知道说这个故事，跟老师一起鼓励我说，你自己的故事分享出来。这些不堪给人家看到，它有时候并不会是一件这么难堪的事。是对，所以我原来其实没有打算要把霸凌的事情啊，或者是这些事情都讲出来，你知道吗？